将橙子切开，上面一部分撒上一些盐，然后把上面切开的部分还原，像一个盖子一样的还原，然后放进蒸锅，蒸大约20到25分钟。等橙子完全熟透了以后，拿出来，用勺轻轻地从皮和肉之间挖进去，很容易将果肉取出来，说明完全熟透了。趁热吃，连续吃上2-3天，咳嗽就会痊愈。